4月6日，黎姿在微博晒出一组照片，配文：朋友在收拾旧物的时候找到这几张20多年前的旧照片，年轻学会的一点一滴都变成了我们成长后的智慧，让我们如今在不同的领域都各有成绩。很感激一路走来很多朋友的陪伴和支持，令我无论在工作或生活中都能得到力量。照片中他和郭富城、杜德伟、吕方等合照，笑容灿烂，青春洋溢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